们在美国，我们家里好漂亮，我们几我们在哪？不要再幻想，我们是在上海。出去玩！嗨，大家，第一次只用声音出演呢，好害羞哟，呵呵。跟各位解释一下这次的行程，因为老爸在大陆工作，无法常常回台湾疼爱他最亲爱的老婆大人，肥胖基因尚未启动大女人，以及全世界最可爱、最惹人爱、最 lovely 的小女儿，所以三公主们就决定不畏艰难的远渡黑水沟去探望咱们的老爸。首先，我们会从松山机场搭飞机到上海的虹桥机场。至于后面的行程呢，过了两年我早就忘光了。想知道的话，请认真锁定每一集。他一昨天说吧，他一早就会这样。不好意思，等一下。没有，请那个妹妹先下去啊。不是，我把行李丢到他家门口了。哦。你们要自己玩。对啊。21公斤，你自己搬。他觉得很好帮他搬，又在开始命令别人，他自己搬。你看一看。他自己都命令别人，就让他搬搬看多重，对不对？没水准，这鞋子我收的，叫屁呀！可恶啊！5 hours later。我已经三个月没见到我爸了，对不对？别笑了。还没吃，等一下啊。他这里有糖是要烫到的。怎么样？这个很好吃的。鸡汤的感觉。请求我们的行李箱，他从这边的洞洞跑出来的。啊 ！What happened？ 为什么房间都是臭？拿到行李箱，现在赶快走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从这里。就这样，他跑到窗帘这样。对呀。他什么都会有时间的没收一样，我们人没有时间去没收这个事情，他这个没收。跑来跑去，注意这里，从这里往这走。Victory screech！ 我们刚才在上海外滩吵架，我们没拍到照，我们现在要重回上海外滩。好了，很好了，爸爸自己在生气。我们要重回上海外滩再拍照。我们在上海外滩。我对你们太失望了，我对你们太失望了。你都装无辜，你这个嘴巴太厉害了。好美哦！我也去买了雪碧糖，不知道好不好？台湾没买。好，我买了酷冰沙，跟台湾一样贵，呵呵。快点请台。